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笑笑，然后呢，第二是开箱视频，然后不多说，开始吧。首先要对开箱视频，因为这我不知道你们是活的，所以说要先看一下四周，还是冰淇淋呢啊、嗯。然后主要是这个，你看边已经都凹进去了，不过我感觉其实应该没大碍吧。哎，不对，这样子应该不用，上面有个洞，嗯，拆吧。哦，这应该他们自己窝的吧？真他熟练！报纸，报纸，报纸。这送的是土，这是树皮。我的宝贝应该在这儿吧？哦，是两个。饲养盒，嗯，是不是我放试管里了？哦，在这儿。还是活得很好的啊。健康就有点小，其实对我来说不小了。嗯，这饲养盒对我来说没什么用啊，太小了。但是养这种苗子，你太大了没什么卵用，是不是？这里面是，我不知道这是干嘛的，但是蜘蛛看就是活着的。怎么对焦啊？他给我镊子了吗？应该给我个镊子才对啊。太腼腆了，不过他活着，嗯。他所说的神土也就是那个东西嘛，然后这个纸正好把这卷好了，一会儿带到仓库用。摊平。啊，谢谢这位小伙伴了。当然，这个礼物你们也能看出来，应该又不是我买的，对不对？毕竟蓝宝石这个品种吧，其实不贵，但对我来说，我没钱买。然后呢，这两天还得去仓库那个啥。那个土我不想用啊，明明我有土啊。等会儿是不是对焦太不准了？我的天哪，可怕啊。反正是活的就好了。然后呢，又还得放土里包装一下，是不是？啊，这期视频就这样吧。嗯，谢谢。好吧，这期视频应该没了吧？一会儿装完土再说吧。这里是夏夏，谢谢关注。哎，不知道你们关注没有啊？没关系。再见，有你们真好。